Bye. Bye.以后每十天拢爱回来甲佛庙拜拜。诡谲气氛从荧幕内弥漫出来，改编自2005年高雄一家人集体中邪事件。电影《咒》被誉为台湾影史上最恐怖电影。那这场一镜到底的戏啊，其实是摄影师和女主角两个人肩并肩走在一起，然后要收到那个女主角很害怕的呼吸声。回想起这部勇夺1.7亿票房电影，导演直说画面像女主角自拍纪录片，但其实是排练好几回，为了让观众有第一人称感，想忘都忘不了，得靠高度技术含量。那我的分镜表就是这样子啊。拍完一个我就画掉一个。对，那我觉得如果是做恐怖片的话，你要如何用镜头去吓到观众就会非常的重要。用经验成功拍出代表作。年近40岁柯孟融过去读辅大影像传播系，曾以短片《鬼印》在网络爆红，电影至今导过4部，恐怖片就占一半。尽管这回剧中不见大卡司，甚至连鬼都没出现，他仍借着将电影策划成一场邪教仪式，让世界各地观众纷纷自拍下观看影片，分享到网络，掀起旋风。我觉得有很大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台湾的恐怖片它的 size 刚刚好，它的规模刚刚好。换句话说，它不像是动作片或是科幻片，你要花很多很多的钱才有办法做出一部像样的电影。台湾的鬼片会这么受欢迎，其实真正的明星是台湾的鬼故事。贴近台湾鬼故事恐怖片，还包含知名电影《红衣小女孩》。导演陈伟豪把都市传说变成电影，成了台湾史上前3名恐怖片。也因为卖座，推出续集后，更推出《人面鱼外传》。回顾台湾鬼片史，雏形期是在1970年代，曾有《喜怒哀乐》《秋灯夜雨》等以中国古典小说作为基底电影，但到80年代戒严风气打击，台湾只产出少量鬼片。直到1998年，《魔法阿嬷》巧妙融合阴阳眼、台湾民间信仰元素，展开台湾鬼片进化时期。来到2002年，电影《双瞳》融入台湾传统道教信仰，引经据典，呈现人类追求永生渴望，至今仍是许多人心中经典。台湾鬼片一路积极突破，到2019年创下巅峰。醒来之后，学校就没人。怎么会有这个？这不是人死了才贴的吗？改编自同名电玩游戏《返校》，首度呈现白色恐怖时期话题，结合台湾民间习俗，短短上映1周就破台币1亿票房，刷新国片纪录。学姐，你怎么这么晚还在学校？我睡着了。让各界看见创意加上品味，再连接台湾自身独有文化，民间所流传各种鬼怪传奇，国产鬼片成功方程式足以让世界感到惊吓。八大新闻林区林博士采访报道。民生8方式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